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ons， 很开心，我们今天要去办一件大事儿。可能会显得头更小。对，这里再上个唇膏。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ons， 很开心，我现在也已经换装完毕，直接出发。还没想好这分心该如何开始，就让它顺其自然吧，没人能停止。出发时或许还有点幼稚，来不及回忆又去了这么多的城市，就像2013年夏天的风，不切实际的梦，吹不回的钟，也许还有一点感动，然后又半梦半醒过了好几年，也没完全和一切和解，又想到一些盲目脆弱和虚伪，醒来之后还要去面对，随它下坠或如何入睡，却被黑暗莫名的安全包围，还有许多种思绪游荡在倒影间的城市中漂浮流淌，昏暗的视线结束了一个上午的行程。